俄烏戰爭嘅投資啟示。隨住俄烏戰爭嘅不確定性增加，美國政策出現重大轉向，以及歐洲角色發生變化，呢啲因素都對金融市場帶嚟動盪。作為投資者，應該點樣喺呢種環境下同戰後復甦時做好準備？首先，地緣政治緊張局勢提升咗各國對國防同安全嘅重視，令相關企業需求大增。近期，歐洲主要防務公司股價大幅上升，反映市場對呢個領域嘅高度關注。另外，戰爭導致全球能源供應鏈重組，加快各國能源轉型步伐。投資於可再生能源同替代能源供應嘅企業，未來有機會獲得可觀回報。最後，戰後重建工程將會帶動基建、能源同科技等行業蓬勃發展。歐洲股市有望迎來上升，同時歐元區國債收益率亦可能上升。喺而家多變嘅投資環境下，保持全球視野同市場敏感度至關重要。投資者應該關注全球經濟轉型帶嚟嘅新興機遇，靈活調整投資策略，以應對瞬息萬變嘅市場前景。